虽然雨虽然表面上承认了我的身份，但是我俩从来都不是什么真正的夫妻，在他的心里也只有你一个。如今怀柔我是回不去了，其实我跟你一样，无依无靠，只能靠我自己。所以我才拼了命的想在苏家站稳脚跟。 我之前对你所做的一切，不过是为了自保而已。如今我也想通了，为了一个男人跟你作对，简直蠢之又蠢。在云锦庄的时候，虽然我们关系不好，但是我不得不承认。 你的确要比我强，我也想闯出自己的一片天地，放着你这样优秀的同窗不去亲近，反而处处与你作对，与我自己又有什么好处呢？霓裳，我们都放下过去。 原谅对方，好不好？你我有什么原谅不原谅的？不过就是合则聚，不合则散。可是我想跟你做姐妹，我也想像袁湘一样，所有人都喜欢你，我也想被人喜欢，我不想被人厌弃。 擦擦吧，不要让人看见了。这可不像你严大小姐的作风。可是人是会变的。如今你我同入瑞渊，这也是云锦庄之后的第二段缘分。我们更应该携手并进才对。我还希望有什么我不懂的地方，能得到你的指点。好了，时候也不早了。 你快去陈执事那里领布吧，晚了可就领不到了。从明日起，我们各商户还要准备比试，莫要耽误了。好，那你空了，记得要来找我。